前一个视频呢，我们讲了关于 Vegas 通道的具体用法，但是我这里所讲的 Vegas 通道的用法是仅仅只是针对于比特币的现货策略，以及是锁定在它的日线跟周线级别的图表当中的。所以在它的日线跟周线级别的图表当中，它会给到买区的这样的一个参考。那么日线上会给到买区，那么日线上的买区如果说跌破，它会给到周线上的买区。那么这个策略仅仅只是适用于比特币在现货交易的策略当中给到的抄底信号，而且仅仅只是适用于日线跟周线，所以适用于做比特币现货且交易大周期的交易者。那如果说还没有观看过这一期视频的，一定要去看一下，它一定会对于你的现货交易提供一定的帮助跟参考。那么另外，我就是针对于 VIX 通道也是做了大量的减法的，因为如果说我们要讲它在小周期当中的用法的话，那么会较为复杂，因为任何一个指标跟交易系统，如果说要把它复杂化的话，那么它就一定会存在非常多的矛盾区，那么这一些矛盾区就会存在方向的指向不明，所以一定要去针对于它做优化跟减法啊。那么这样的话，就我们能够使用这一个指标的时候，能够一目了然的能够给到一个是买还是卖的这样的一个反馈。所以这期视频很重要，那么大家一定要去观看一下。但是这一个我所讲的 VIX 通道，它仅仅只是给到买入信号，它不会给到卖出信号，它没有卖出信号，除非是在这个周线级别的图表当中，它形成均线的空头排列才会给到卖出信号，但是基本上是不可能的。基本上是不可能，是很难的。所以对于比特币未来的走势，其实也是一样的，也不能讲不可能，就是说它很难形成，所以它只有买入信号，不会给到卖出信号。好，那么有没有就是针对于比特币的现货能够就是用于抄底跟逃顶，那更为简单的一个参考的指标呢？有，当然是有的，贪婪恐慌指数。那当然还有其他的一些可以作为比特币交易现货，且在大周期当中能够给到买区跟卖区的这个数据的参考以及指标的使用。那我之后会讲到，那也就是我个人所使用的，我个人所观察的唯一的几个这个方法第一个就是 VIX 通道，那么另外就是关于贪婪恐慌指数，然后还有这个斐波那契的回撤比例，那另外就是关于几个这个指标，那包括了 MV、RV， 那我之后的视频当中会讲到我具体所使用的是哪一些交易策略，我会把它做成一个专栏，大家可以收藏起来，那可以对于你的现货交易起到一定的帮助。那关于贪婪恐慌指数其实就比较简单了，这个是最为简单的用于它抄底跟逃顶的这样的一个指标。那这个指标其实每一个人在交易的过程当中一定都会去观察，就目前市场是处于贪婪状态还是恐慌状态。那你会发现，如果说市场是处于贪婪状态的话，那么市场是否会走下跌趋势？但是处于贪婪状态的时候呢，那么行情反而还会在一直上涨，一直上涨。那其实它没有办法用于你在做短线跟波段上给到一个很明确的一个指向，它有可能会进入贪婪过后，然后持续贪婪，然后一直走高，也有可能会稳定在一个贪婪区域，然后价格持续走高。那也有可能会进入贪婪过后，然后马上就开始转中性或者说转恐慌所以你如果说是做短线跟波段，你最好就不要参考贪婪恐慌指数。那如果说你是做现货的这个比特币的现货，且是长期的投资的话，那你可以参考这个贪婪恐慌指数了。好，那么怎么样打开呢？那在 CoinGlass 这个网站上可以打开。那打开这样的一个图表当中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就这么一个简单的图表，其实一目了然。好，那么它其实分几个区域就是分极度恐慌跟恐慌，然后还有中性以及贪婪，然后以及极度贪婪。那我们看一下比特币就整个周期图表当中，极度恐慌的时间其实有298天，占了总时间的10%。那么恐慌情绪是占了30%，然后中性是占了26%，那么贪婪是占了26%，然后极度恐慌是占了5%。那其实这一个参考的话，其实已经是有一定的失效性，我们应该要参考最近1年，因为将来的这个比特币的走势会越来越趋于稳定。就如果说是走下跌周期，它也不会像过去的跌幅跌70%-80%，就不会这样去走了所以它一定是
类似于像美股的走势一样，它是一个螺旋式的一个上涨，就它进入下跌周期，其实也是针对于更大周期的一个良性回调而已，它的主旋律将来一定是稳定的上涨的，所以我们应该是参考最近一年当中，那么最近一年当中呢是极度恐慌的情绪是占了1.92%，是仅仅只有7天，然后极度贪婪有20天。仅仅只占了总天数的5.45%，然后恐慌跟贪婪占了其他就剩余的这个其他的部分。我们看到这样的一个图表，其实很简单。那首先是先讲一下关于这个贪婪恐慌指数，它是怎么样给到这样的一个贪婪恐慌指数的这样的一个数值的下方其实有说明是做了有6个这个参考源，但其实过去只有5个参考源，然后后来现在是6个参考源，主要是来源于它的波动率，就市场的这个价格的波动。但是它也是参考最近的这个价格的波动，它这里有讲就是将其与最近30天和90天相异的平均值进行比较，那也就是说它的反应呢，它的这个反馈它这个反馈其实是比较真实的，也就是说最近的这样一段时间内，它的一个波动率是一个真实的反馈。好，第一个是关于波动率，然后第二个是关于市场的交易量。好，然后第3个是关于社交媒体，然后是市场调查，然后是主导地位以及谷歌的趋势。那其实每一个参考的对象、参考源，只要是它的这个指数越高，那么就证明市场越是处于这个贪婪的状态，那表明更多的人是在关注比特币，然后它就有可能会持续的这个热度会上升，那么它就是表明就是处于一个非常贪婪的状态。那么相反，就是如果说比如说像这个社交媒体包括这个社交媒体，它其实主要就是推特，那么它的这些帖子也是在减少的，然后波动率也是在减少，市场成交量也是在减少，这表明市场的这个情绪是比较低沉的、低迷的，然后就可能是一个处于一个较为恐慌的这样一个情绪这个很简单，但我们不用关注这个东西不用关注这个东西。那我们看到这样的一个图表当中那么黑色的这条曲线其实就是比特币的价格曲线、价格走势图。比特币的价格走势，然后这条彩色的曲线其实就是贪婪恐慌指数的曲线。那它有3个颜色，有绿色、黄色跟红色。那么它分别有几个区域。那么如果说是在0到20之间呢，就下方的这个有深色的一个绿色区间，0到20区间就意味着它其实是处于一个极度恐慌的这样的一个区域。那么20到40之间呢，它是处于一个恐慌的一个情绪当中，其实还是处于恐慌的这样的一个状态。那么40到60的话，那么市场更多的人其实是在做观望，就是说多空其实是处于一个对峙的过程当中的，那没有明确的这样的一个方向所以可能是在做博弈，可能是在做横盘调整。所以60到40它是一个中性就是说市场它也没有非常恐慌，也没有非常贪婪。那么60到80就表明市场是处于一个贪婪状态的市场是看涨的情绪是更高的。那么如果说是80到100之间的话，就意味着市场是进入了一个极度的贪婪状态。那大家应该都知道，就我们要买的时候是买在极度恐慌的时候，那卖的时候是卖在极度贪婪的时候。你不可能在每一个人都非常贪婪的时候，那市场热度很高的时候，市场情绪很高的时候，这个时候去买入，那很明显就是高位接盘了，对不对？那很明显就是高位接盘，每一个人都在买的时候，买在高位的时候，你不可能是买在最高位，你也不可能是买在一个市场情绪最为恐慌的一个状态。但是大部分的人其实即便是知道了这一点，他也会做出相反的操作，他也会在极度恐慌的时候去选择卖出，然后在极度贪婪的时候去选择买入。即便很多人懂了这个道理，但是真正当市场的氛围跟情绪到了这一步的时候，他也会做出错误的选择，因为市场的声音会非常多，会给他带来非常多的干扰，他也会失去理智，失去这个就是失去这个理性的判断所以我们参考的对象就参考这个指标，按照它的这样的一个反馈去严格执行就可以了。那么另外就是讲一下关于过去的波动率很大，所以我们就从21年年底到目前为止，我个人认为贪婪恐慌指数给到的反馈是最为准确的是最为准确的，或者说最近1年2年以来它给到的反馈是最为准确的因为它越趋于稳定的，就不会像在过去那样价格波动很大，然后它的这个恐慌跟贪婪的这样的一个情绪也是就转变得很快，可能就上一个月是极度的恐慌，然后下一个月就是极度的贪婪。就比特币越是趋于稳定的发展，那么贪婪恐慌指数它也会越来越趋于稳定，就不会存在市场的情绪波动会那么大就不存在这个事情。所以我个人认为它对于将来的
买卖会提供会给到一个非常有利的一个参考。那么很明显，我们买入的时候就应该是在下方的绿色框之内，所以在0到20之间，只要是当这个贪婪恐慌指数是在0到20之间，那么这个之间的话，就应该是要选择大量的抄底的就可以选择大量的抄底。那即便价格还是持续的低迷，也应该要选择大量的抄底所以这是一个抄底的区域。那么如果说是在20到40之间呢，表明市场情绪还是处于一个恐慌状态，但是这个区间之内就可以选择去做持续性的定投。只要是处于20到40之间，那么就可以选择陆陆续续的继续定投。那不用担心它再一次回到20到0之间，再一次进入到一个极度恐慌的情绪当中。那么即便再一次进入这个情绪当中，那么如果说你手上没有更多的资金可以入场，那么就坚定的继续持有就可以了。所以0到20之间是一个要勇敢的抄底的这样的一个区域那么如果说是在20到40之间呢，就应该要选择去进行定投。好，那么如果说是在40到60之间的话，应该是保持一个中立的态度，应该是观望的，对不对？但其实往往这个阶段它也会给到一个买入的信号，就是这个阶段的话，其实也应该是去做定投的，但是这个时候的定投应该是少量的定投了。也就是说，如果说你在过去在指数在20以下的时候没有选择大量的抄底，而在40到40之间，就40到20之间也没有选择这个去陆陆续续的定投，可能就投入比较少。那么在40到60之间的话，也可以去选择进行投入选择这个定投。那么投入的资金可能就会相对较少一点，就会较少一点。那么另外就是当曲线去到60到80的时候，是否意味着可以卖出呢？其实它并不是一个卖出区域。如果说曲线去到了60到80之间，意味着应该要停止买入应该要停止买入，等它进入一个更高点，等待市场情绪进入最后的这样的一个极度贪婪状态。所以60到80之间呢，一般来讲不用去考虑做阶段性的止盈跟卖出。当然我这里所讲的只是针对于比特币的现货且是大周期长周期的交易的一个方案，一个使用方法，那并不针对于比特币现货的波段交易。那也就是说去做波段交易的话，那么当市场情绪进入贪婪状态的时候，你应该比如说在这样的一个中性阶段，你要选择价格的高抛低吸那当然也是 OK 的，因为中性阶段的话它能涨也能跌，对不对？但是你要做长期投资的话，我这里指的是长期的投资者，那在60到80之间，市场情绪是处于一个贪婪状态的话，那么在这样的一个情绪推动下，那么应该是继续持有的，就是你应该要继续持有，但是也应该要停止去投入。比如说我们投入的位置是在20以下大量抄底，40到20之间选择定投，那么40到60之间少量定投，那么高于60就60到80之间我们就停止定投，但是也并不意味着可以选择卖出。对于长线交易者来讲的话，应该是等待这个恐慌情绪高于80。那如果说一旦高于80的话，就要选择进行大量的卖出了，就应该要选择进行大量的卖出。那我们如果说只是参考这一个指标源的话，那么你就不要考虑价格的问题。比如说它价格本身就进入了极度的贪婪状态之后，那么价格确实走了下跌，但是价格的跌幅仅仅只有30%，或者说30%多，那你认为这样的一个跌幅我是能承受的，那我为什么要去卖出呢？对不对？那这个只是针对于曲线指标给到的反馈来讲，我们不考虑价格的波动率、价格的跌幅跟涨幅这个是排除在外的。就像我们去分析结构一样，我们只考虑结构所在的位置，而不去考虑当前是什么价格那么如果说是高于80，那就80到100之间的话，那这个位置就可以考虑选择去卖出，而且在80到100之间的卖出一定要迅速，不要犹豫。那么在20到0之间，20以下的大量买入也不要犹豫，因为我们可以看到最近1年当中极度恐慌的时候，其实仅仅只有7天，也就是说，真正当这个曲线到达下方这个位置的时候，低于20的时候，那么在这个时候你就应该要选择大量的买入，不能够犹豫不得。那如果说一旦犹豫的话，它可能就价格就有可能会从这个位置开始见底，开始接反弹。所以一旦市场情绪进入极度恐慌之后，那么应该要考虑大量的投入，而进入极度贪婪之后，也意味着大概率是见底信号，所以你应该要考虑去做卖出的这样的一个布局了。所以这个是从这个指标给到了反馈，而且
从近1-2年来看的话，其实它的反馈是比较准确的。那你如果说非要拉长周期，比如说你要拉长周期来看，从2018年开始看的话，你会发现它其实反馈其实并没有那么准确了啊，它的反馈其实可能就没有那么准确，可能就是准确率会相对较低一点。那我刚刚也讲到，就是这个是由于过去的市场波动太大，而且是过去的比特币它没有现在的价格走势这么稳定啊，所以越往后走的话，比特币被更多的国家跟机构合法化，然后走上正轨之后，那么它的这样的一个走势就会越来越趋于稳定。就是怎么样稳定呢？就稳定的上涨，那它就不会有太大的这样的一个波动。那这个波动并不是说指价格的波动，而是指涨跌幅的一个波动啊，所以它会越来越趋于稳定。那么也就是说，这个贪婪恐慌指数给到的反馈也会越来越准确，越来越精准。所以这个是从这一个指标我们能够作为参考，当然你不能把它作为唯一的参考源啊，就是我们可以把它作为参考的对象之一，然后来提供一个买点跟卖点。当我们不知道怎么样去判断的时候，我们就通过这个指标给到我们这样的一个反馈跟参考，它其实也是能够提供有利的价值的。那另外就是我们如果说要参考这样的一个贪婪恐慌指数的这个指数的一个走向的话，那就不要考虑价格。那即便是价格它出现了20-30%的一个跌幅，但是这个贪婪恐慌指数它的这个情绪还是没有在价格最高点的时候进入极度贪婪的状态。那之后价格走了20-30%的一个跌幅，那我们刚刚讲，就它是不考虑价格啊，只考虑这个市场情绪给到的反馈。那也就表明我们应该是遵循市场的这样的一个情绪的这样的一个规律啊，做出这样的一个相反的操作啊。所以这个是从这个指数上我们能够去针对于大周期做出买卖点，那就是给到一个比较好的、比较理想，而且是比较合理吧，应该是这样讲，就比较合理的参考，好吧？那这个是关于贪婪恐慌指数针对于比特币大周期现货交易的买卖点的这样的一个参考。那如果说认为本期视频对你的交易有所帮助，感谢大家的点赞，谢谢大家。